所以为了这个事情呢，大家也花了很多的力气哈。那这么多，让大家不要恶化。那另外，最近我们也开始推这个安宁疗护。那安宁疗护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，有很多的病人90岁，也有100岁的。那其实在，我们人类的社会，这样算是已经很高寿了。那到后来，他的肾脏自然的就会比较不好，那很多家属就舍不得让他走，所以就是，要求去洗。那洗了以后，如果有比较好是没有关系，但是根据国外的那个研究，他们发现说高龄的80岁以上的老人去洗肾呢，其实他的这个智力啊，还有他的身体状况都没有比较好。反而，尤其是这个智力方面、脑力方面会退化很快，所以到后来这些老人其实也很可怜，就是也不很清楚，然后就是一个礼拜就是固定就这样子来洗肾。所以我们现在也提供另外一个叫安宁疗护，就是说让他自然的，因为这种因为年龄而退化的，他其实退化这种肾功能的退化是很慢的。所以实际上你就用一些药物给它维持就好了，并不需要一定要把它带去洗肾，因为洗肾对它没有比较好。那或者是有一些用呼吸器的啦，神志不清的，就是也建议不要继续延长它的痛苦哈。这一块就是安宁疗护的部分。那另外政府也推广这个亲属移植，就是。有推出一些办法，哈，我们希望我们能够降低我们的透析的人口。那另外有一个问题想跟大家谈的，就是，大概在几十年前呢，那时候真的肾脏病得到了就没有药医，这是真的。但是这个概念呢，就一直遗传到现在，大家都还在这样想。那其实这几十年来，医学进步很快，其实有很多的药出来了，慢慢。可以改善这个现象，所以对我们病人的心理上，他来想说，那既然没有药医，那我就一定是要去尝试一些其他的办法，一些偏方啦，或者是一些中药处方，想说，哎，说不定有效哈。那就是要提醒大家说，现在时代不一样啊，我们不要再这样子放弃自己。好，那我刚刚有讲过，你越早治疗呢，在这一块治疗的时候呢，就不会走到后面去。好，所以这个早一点有这些慢性病的时候，就一定要积极的去治疗。那即使是走到已经有蛋白尿这些，现在都有药可以让它变缓慢。那另外我要跟大家讲，就是在很多的医院，大概中型医院或是医学中心，都有这个慢性肾脏病的这个照护团队哈，会鼓励大家，如果肾脏不好的话就去参加，因为根据这个是我们台湾自己的研究，就是说有参加这个照护团队，在照护团队照顾之下，他这个肾脏恶化的速度很慢。如果没有照护的，就是不知道怎么照顾肾脏，就恶化很快，就去洗肾。好，那这些表也是显示相同的意思，不管他是糖尿病啊、高血压都一样。如果你经过这个肾脏病的照护团队照护的，他这个变坏的速度就会变慢。所以大家如果肾脏真的不好，那就要到稍微大一点的医院，都每个医院的现在都有健保局都有补助这样子的一个方案。就是有专门的护理人员，好，还有这个卫教师，还有营养师，教你怎么吃，注意什么，然后长期帮你追踪，好，那确实是有成效的。好，所以预防跟治疗呢是非常重要，是真的啦，哈，是真的，